狗那通行证感觉很屌哎，我想买通行证。你不是说你要玩到它倒吗？可是你不玩我就不玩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自己玩太无趣了。你还有他们。唉，可我觉得他们应该也很快就退了。你不要小看他们哦，他们可以去玩游戏。都在瞎了吧？通行证。嗯，看一下，你是跑图我没拍，我先停止跟随好了。哦，这电脑朋友 bug 啦。它有时候水的那个照片会变成别的东西耶，重开你有发现吗？水的照片，就是你说变成一个一吗？不是，就是变成礼物盒或是什么之类的，应该是他 bug。超 bug 的。这游戏才刚出，应该一堆 bug。有时候背包里会出现一啊，一堆一，不知道是什么鬼。哦，你先借我买个通行证。哦，终于正常了。哥，你就跟着那个奇遇任务跑。丢失的物品。通行证要怎么买啊？可不会啊？哈，而且我觉得他引导做的很烂。守护丢失的目标，你不用走啊。哈哈，你回去那个船上。那个船上吗？对啊。你再走，走进去。你刚刚原本出生点是在哪里？再走。对，你先回去你一开始的出生点。是吗？那你要离开，再来一次。狗他叫你守护而已啊，这个我怎么还没解过？好讨厌这种我。他进去了。啊，狗你就站这里就好了。物资前面有个物资，不是有蓝条吗？绿条，你就打那个怪就好了。你先转视角。对，狗你就站这里打就好了。不可以。哦，他不就叫你守护物资吗？很傻，你就站这里打就好，对。哦，很屌一直砍你。哦。我的鸟好像要休息了，就是我的鸟重伤。啊？可能你要再去按一次，去商城再骑一只鸟之类的。我现在又有鸟。欢迎光临。不然进副本不能骑鸟，有时候可能。